大家好，我今天要拍一个开箱视频。哎呀，看看刚到的，先看第一个，看里面是什么东西啊？这是商鸟的一个半袖，羊毛的，含87%的羊毛，这是。后面是这个样子的，这个是带领子，商鸟是没有标的啊。再看第二个。8年的无菌已经退了，探报数了他们的火灶，总共4000多。开箱的时候一定要小心啊，不能随便的拆，然后一定要看里边的东西在哪儿，然后再拿用剪子剪啊，很重要这个。哇哇，大标！开出一个大 logo 了，哇！我觉得就像开盲盒似的，这是一个 L 码，L 码的大 logo。看看这个是什么？哇！大 logo， 这是一个速干的 L 码，速干的 L 码。然后这个速干的 M 码。看我家歌厅 ，F 码，哇，今年的大 logo 新款噔噔噔噔，有一个箱子我开哈，然后我看这箱子，就是开箱的时候一定要小心，不要图痛快，然后拿那刀片刷一下过去。那有的时候你的衣服也比较痛快，尤其是冬天衣服。冬天衣服因为有棉服嘛，有羽绒服嘛，对吧？然后它就会把这个箱子顶得很厉害。这个 cover， 这个呢是所有场合都合适的一件衣服，我觉得。所有场合都合适。还有另外2件，一件就是，这2个是一样的。哦，对，这是 System 限量版啊，就是我自己经常拍视频穿的那个啊。你们看我自己拍视频老穿的那个就是它哈 ，System 限量版，然后这是2件 M 码，现在还能订得到啊。这个后面有个小 logo， 这样啊 ，System 限量版，这个也是，这是一模一样的啊，订了一个富裕的。好啦，今天的开箱视频就到这儿了。这个呢，一会儿我附一个就是我自己上身的一个视频，然后我自己上身这是一个女生的伽马 SL， 不是伽马 Light， 今年叫伽马 Light 哈。然后男生的呢有深蓝色和黑色。好了，今天的开箱视频就拍到这儿了。如果说你想看什么东西，你喜欢什么，你可以在评论区里告诉我。拜拜。